这都出现人因被厝头家发现，因为做错妈妈无看人影，就紧急寻救救护车将囡仔送到病院治疗。警方也接到通报，紧急协寻，第一点钟以来顺利找到囡仔妈妈。无，现在有囡仔啦，无妈妈啊，通知阮派出所过，阮派出所过时是看到血，干脆哎，看到房间，有可能迄妈妈佮出来了。出来问，把他发现是应该是疑似是生母，送来医院了解，确定是有刚生产的那倾向。这名生下囡仔张姓女子，被警方发现时阵，因为身体真虚弱，也先被送到病院观察治疗。因为张姓女子才二十出头岁，技术因为惊吓，才无咧现场。她到院的时候，就是用妈妈的衣服包着，那脐带跟胎盘都还在这样子。那到院的时候，医师就赶快先紧急的帮她处理，先把脐带剪断。对，那再帮他清理一下身体，再送上病房这样子。那他衣服包着是什么包？是妈妈的衣服，就这样简单的包着而已，包裹，所以他才会体温比较低。刚刚妈妈还否认，但是种种的迹象显示就是他生了小 baby 这样子。那知道妈妈为什么否认吗？不知道，因为他不想让家人知道。结婚了吗？他未婚，这都出血人因被送到病院的时阵，虽体温有淡薄低，不过状况真健康。那目前体重是2600克，他活力还算正常。目前医院把他就是先送入在那个婴儿的病房，先保温这样子。对，妈妈状况？妈妈目前状况也是 OK 的。对，那大概的话也是在做简单的处理之后，也先住院观察当中。这件厝头家发现人因孤单伫咧房间按键，后家仔伫咧找着囡仔妈妈了后，过一段路。生下囡仔张姓女子是毋是涉嫌绑杀，也当警方进一步厘清案情。记者李嘉山，长报道。